大家好，我是内科医师林龙威医师。大家好，我是那个陈乃菁医师。我是白婉子老师，国民小学退休老师。我是庄素梅。我先生在十二年前被确诊为血管型失智症。大家好，我是邱孟辉。十一年前，我被诊断为血管型失智症的患者。我是许传德，我太太苏卫美在101年3月确诊阿兹海默症。哦，我是苏慧美，10岁72，虚岁73。失智症并不可怕，可怕的是不认识它，比较容易忘记东西，常常迷路，买东西的时候找钱会找错。过程中慢慢的彼此慢慢的去调试，想办法要让它怎么趋缓，不要恶化。在105年的时候，经过医生的确诊过程当中，也觉得自己有一点点怪怪的。因为我曾经生病过，所以我头脑有一点不清楚。我还是每天跟着大家一起去公司上班，看着先生一直维持在一个程度，是我最大的安慰。好好的用耐心跟想法去面对每一个当下。嗨，欢迎大家来到公司主题职业秀，我是插嘴编。今天主题是与失智症共生，现在要播放的是日本 NHK 纪录片《当失智症医师得了失智症》。日本 NHK 拍的纪录片《当失智症医师得了失智症》，说的是日本失智症权威长谷川和夫医师的故事。他是日本第一位发展失智症早期评估量表的人，86岁依旧上班开门诊，88岁时突然公开自己罹患了失智症。他大半辈子都在研究大脑，研究失智症者，然而在自己也生病之后，才能够体会患者渐渐失去清楚踏实过日子的感觉，才真正了解失智症。长谷川医师因此想起一位资深医师跟他说，等你失智时，你的研究才真正完整。今天的语谈人有张曼娟，知名作家，他独立照顾思觉失调的爸爸与失智的妈妈多年，历经了惊涛骇浪，混乱失序，但也重新步上轨道。虽然已经不是原先的轨道，但一路走来，他认为这是一份难得的生命礼物。邓慧文，精神科医师。失智让人害怕，怕失去掌控，更怕失去自我，而失智也让我们看见生命哲学最艰深的存在的意义。他是今晚的主持人，让我们欢迎张曼娟、邓慧文。大家好，曼娟老师好。我们今天现场有很多位都是包括自己有失智症的经历或是照顾的经历，以及我们现场曼娟老师也是有照顾过长辈。我想先来请教曼娟老师，看了这样的影片啊，你最有感的是什么地方？我的母亲也是罹患失智症已经满4年了。那在照顾的过程之中，我其实一直不停地在思考，到底失智症能够带给我们这些照顾者什么样子的启发。那我在看影片的时候，我在想的是，因为长谷川医师他其实是在日本一位非常权威的研究失智症的医师，换句话说，他对于全世界人类是有重大贡献的人，所以哪怕今天不是他的子女，我相信还是会有人愿意照顾他。那作为照顾者，如果要去照顾的其实是长久以来都是没有成功过的父母亲，或者是甚至于对我们的成长有过一些创伤的父母亲，那当他们失智之后，作为子女，作为照顾者，又是用什么样的心态在经历这样的一段失智的照顾过程？这其实是我蛮冲击、蛮思考的部分。我们现场我来介绍一下，其实我们有几位是对这个很专精的。我先介绍像我们林医师。好，林医师，你看到觉得跟你一般看到的状况觉得怎样？长谷川先生他是一个算社会地位很高的医生，而且又是从事这一块一辈子，然后他的家人在面临这样子的突然之间这样很快的这样恶化，我想那个心理上的冲击，心理上的崩溃，那不是我们可以想象的。像我自己父亲也是失智，我看到长谷川先生这样子，会想到我爸爸。我爸爸现在94岁，
未来也有每个人都有可能会失智、啊、嗯，甚至说我们可以用善用我们的资源，在社区可以推广一些失智老人守护天使的课，让邻里周遭都可以来了解哦，原来失智并不是可怕。对他们而言，爸爸本来出去都是权威，对不对？他女儿说：“我不想。”他现在会说一些不适切的话，我不想让别人看到这样的他。所以林医师刚刚说的，我又想到，其实另外一面，他们也许有更困难。但我其实是想知道说，像陈医师，你一般看到这样子的家庭啦，哈。我特别有感是他们那个很有礼貌，然后在对待病人的时候也是非常尊重他，这一般是容易看到的吗？我觉得蛮难的。在台湾的成长的过程中，其实每一个家庭我们没有像日本这么的，就是家庭是冲突，是有很多的伤害。其实在成长的过程中，我们勇敢的说，也有可能不勇敢的说，然后累积了，我自己觉得蛮多家庭在照顾中蛮多爱恨情仇的，也有很多的心结。所以在照顾的过程中，我觉得长谷川医师是幸福的。可是我觉得在台湾的夫妻之间的关系，其实太太也有自己喜欢的想要做的事，没有像这样子的全心全意的把自己的专注力都在先生的身上，然后在培育孩子，然后一直到老的时候还是这么的有耐心，这么的温柔，这么的无怨无悔。我觉得有点难，其实我觉得有点难。但是我觉得回过头来，我觉得在台湾我看到很多非常美好的地方，是尽管有一些父亲是也许是以前曾经家暴，有喝酒有酗酒的习惯，可是因为我们的孝道这件事情，所以我觉得孩子他没有办法完美的，然后完全没有情绪的照顾父亲，至少让父亲是干净的，不会像流浪汉这样子的状况，我就会觉得是很棒的事情了。惠美，您自己有失智症的状况，请你讲大声一点。好，是惠美听到，可以听得到吗？可以听得到。惠美自己本身有失智症的状况，是阿兹海默吗？我失智症大概十年了。可是我觉得我的家人，因为现在唯一可以照顾我的是我的先生啊。你在问题单上面写说，你想要问的是接受家人充满爱的照顾时，是感觉很快乐幸福，还是会因为失去自主权而更痛苦？你有这样的心情吗？被照顾得很好，可是你却有一种痛苦吗？因为本来都是我做的一些事情，现在都要有他一手包办，啊，要忙进忙出啊，要做一些他自己的事情，我的事情，他都提醒我吃药啦，一些日常生活他照顾得我很好，觉得有一些痛苦。如果我自己今天我自己，我能够自己骑车啊，我自己能够搭车啊，我自己能够想去哪里去哪里，那我会更快乐。因为看他这样辛苦，我心里面也是很痛苦。嗯，用很细心的爱在照顾他，应该就是先生也在我们现场，然后这是我们许先生就传德嘛，哈。我现在常形容了，我们变成连体婴。而且他101年三月确诊，算是很早了哦。他是初期，那一路走来就是彼此就是要想尽办法，让他能够去学习外出，鼓励他外出参加活动。那都你陪咯？哦，一个礼拜5天，中正纪念堂上课送他去，然后再等他2小时下课再一起回来。所以你看到这个电影里面他们在照顾这个医师，应该觉得很有共鸣哦。对啊，还是家人的关怀跟亲情最重要。一个原则，我们不送安养长照或是安养中心，你们不考虑送惠美去机构？对。其实今天本来长谷川医师本人会在线上跟我们一起讨论，可是他最近的身体状况可能没有办法，为了这样他特别录了一个影片给我们大家看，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影片。僕は彼もとても元気でおります。本当に心にかけていただいてありがとう。
自分で思うことはね、やっぱり自分がこれだと思うようなことがあったら、さっさそれを追求していくこと、これが大切だよ。応援しています。応援してるからね、僕もね、さすが応援してるよ。我们其实可以有机会来问问啊、哦，这个片中那位女儿就是玛丽，好，她准备好跟我们连线，还有拍这部纪录片的导演，好，大家可以想一下，我们等一下来请教一下他们这个艰难的过程，哦，是怎么样度过的？啊、玛丽小姐你好，你好，是，こんにちは，导演你好，你好，是。在这段过程当中哦，您父亲他本身是失智症的权威医生，我们想请问，这段他从罹患失智症这么多年来，他自己有没有达到他满意的哦一种最好的跟失智症共存的方式呢？そうですね。認知症になる以前から父は日記をつけていたんですけれども、やはり認知症になっていく認知症を進んでこう進行していく自分の姿をこう医師として客観的にもう一人の自分が見ていたというような研究していたというようなところが当初からあって、すごく自分のその状況をいつも客観的に見ていたのではないかなっていうのをそばにいて感じたことはありました。请问一下导演呢，这一部纪录片啊，是怎么样开始有这个想法要拍摄？是医生他自己本身想要做一个这样的记录吗？还是您这边有什么想要传达给大家，所以去建议他说服他拍摄的呢？最初はやっぱり私の方から、ぜひドキュメンタリーを作らせていただきたいということでお願いをさせてもらって。それはやっぱり長谷川先生も、ご家族の皆さんも最終的に認知症っていうものはどういうものかっていうのを伝えるためにご協力をいただきましたし、そういう番組に出るっていう決意を固めてくださいました。で、僕が伝えたいこととしては、撮影の過程ではそんなにそのどういうものを伝えたいっていうものを強く持って撮影していたわけではなかったんですけども、やっぱり最後私たちが認知症になって長谷川先生から見てどんな景色に見えてますかっていう質問をした時に、変わらないっていう、周りも変わらないっていうことをおっしゃったと思うんですけど、やっぱり認知症の人から見て変わってることってそんなにないのかもしれないなと思って、むしろその周りの人がこの人は認知症だっていうことでいろんな見方を変えてしまうってことが、やっぱり認知症を生きていく上でその本人にとって難しいことになっているのかもしれないってことは長谷川先生に教えられましたし、それが番組の最後のメッセージとして伝えられてよかったなと思ってます。嗯，谢谢。曼娟老师想要问玛丽问题。玛丽小姐你好。我在台湾也是同样照顾九十几岁的父亲和八十几岁失智的母亲。我觉得一个人要去照顾两位年纪比较大的父母亲是一件非常辛苦的事情。我个人非常的关心您和您的母亲，想要在这里向你们问好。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谢谢。爸爸，比方他不想去日照中心。那时候您问他说为什么不想去，他回答如果我死了你有什么感觉，这一个问题让我觉得非常震撼，想知道当时你的想法跟你的感觉是什么。谢谢。死んだらほっとするだろうっていうふうに父から言われた時は、まさかテレビのカメラが回ってる前でそんな言葉を父が発するとは思いもしませんでしたのでびっくりしたんですけれども、日頃から認知症になる以前から父は結構家族には弱音を吐くタイプだったんですね。辛いことが多いねとか、例えば体調が悪いと
自分の方が先に死んだ方がいいと思ってるんでしょうなんていうことをよく言ってましたので、その言葉自体はそれほどびっくりしなかったんですけれども、でも繰り返しあのドキュメンタリーが再放送するたびにあの場面に行くと、私としてはとてもちょっとあの悲しい気持ちになることが多かったんですけれども、あの時どう私が答えれば父は安心して穏やかな気持ちになったのかなって何回も自分に問いかけることがあります。どういうふうに言ってあげたらよかったかなと思って、でもあのあとちょっとあの場面について父と話をすることがあったんですけれども、ああいうふうにお父さんが私に問いかけたからとても悲しい気持ちになったけれども、私はお父さんのことをすごく大切に思ってるんだからね、本当に大切に思ってるんだからねって言いました。そしたらありがとうって言ってくれて、僕もお前と話すことが一番楽しいよ、僕の理解者、一番の理解者だと思ってるよって言ってくれたので、伝わった感じがしてよかったなと思っています。大切に思ってるっていう気持ちをあの時テレビカメラの前でも言えばよかったなって思いますけれども、それが言えたことは後からでも言えたことは良かったかなと思っています。我们现场有一些朋友其实想要问你呢，问玛丽小姐，就是作为一个照顾者，有时候可能觉得父亲跟以前不一样，好，那他有一些想法或是想做的事不想做的事，你会不会也有不能了解的时候？好，那这个你怎么试着去同理他，然后让自己更能了解他？理解するというのは、その頭の中で論理的に理解をするっていうこととはちょっと違うと思うんですけれども、あのまあ認知症でなくても認知症であってもうまくいかないこととかちょっとこう不思議なことをしてしまうっていう時は人は誰でもあるんではないかなと思っていますので、なんて言うんでしょうね、あの何かちょっと不思議なことを父がしたり行動したり、あの例えば朝早く出てってしまって、お店がまだ閉まってるのに散歩に出かけてしまったりとか、そういういろんなアクシデントとかトラブルはあったんですけれども、あのそれでもやっぱり目的があってコーヒー屋さんに行きたかったから出かけたとか、いろいろこう父には理由があったわけですから、その辺はあの分かってあげたいなと思いますし、うまくいく時とうまくいかない空回りしてしまう状況の時もあるんだろうなっていうふうに思うようにしていました。这个是白老师想要问，怎么样去理解？就是，就是说不伤害这个失智者的这个、okay. 这个心理。そうですね。あの一番父の場合はですけれども、あの短期記憶というのでしょうか。話をしてもそれをすぐ忘れてしまうというあの症状がとても強いタイプなんですね、まあ、認知症の方はみんなそうだと思うんですけれど、ですので何か物事を決めたり大事なことを決めたりするときも話しているうちからあの忘れていってしまうっていうところがあるので、あのきちっと書いてあの確認してもらったり、選択をしてもらう、いくつかの中から選択をしてもらうとか、そのようなことは気をつけていました。あのそれと何て言ったらいいんでしょうね、あのとてもこう視野が狭くなってしまうので、あの迷子になりやすいですし、そういうところもなるべく前もってサポートをしてできるように、父が分かりやすいようになるべくあの父にあのできなかったっていうふうに、失敗しちゃったっていうふうに思われないようにサポートをするようには、一緒に出かけたりした時などは気をつけていました。あのなるべく父の選択、父自身が選んでもらえるっていうようなことが大事だと思っていますし、今でも私がこうやってお話ししてますけれども、父の言葉を大事になるべく皆さんにお伝えしていくっていうことを
気をつけています。すみません。是，非常感谢两位接受我们的提问哦。那时间的关系，我们提问的部分进行到这里。首先非常感谢两位。那不知道最后导演有没有什么要补充给我们的一个分享哦，或是建议？您在这整个过程当中有没有看到什么你特别想要传达给我们的？是，長谷川先生を取材してとても強く思ったことは、やっぱり人の役にやっぱり最後まで立ちたいっていう思いを、それはもう認知症になってもずっと持ち続けていたことで、番組を出てくださること自体が長谷川先生にとって社会に役に立つ、認知症とどう生きるかっていうのを伝えるヒントになるかと思って受けてくださった番組なので、もう本当にそういう長谷川先生の気持ち自体が本当にこの番組に繋がったのだと思いますし、皆さんに一人でも多く届いていたら幸いです。以上です。好的、谢谢、非常感谢两位、谢谢。其实失智症现在是一个非常普遍的状况哦。台湾失智症的人口数啊，至少应该有超过300,000。如果照统计来看，其实失智症它有很多不一样的病理原因，所以包括恶化的速度啦，然后他生活状况会有什么表现，然后特别需要照顾的地方都不太一样。我们现场其实几位的状况也都不太一样，我来请教一下这个孟辉，好。孟辉，你的状况是怎么样？但是我已经记不清楚是几年前了。你觉得生活上有哪些不方便？有哪些你最困扰的地方呢？忘东忘西是最经常发生的事。比如要去买东西，我一走出我门口，我就忘掉了。那我就需要我老婆，她就会写个小纸条给我，我就跟着那小纸条做。这样子，老婆也在现场嘛，是的，就是我们素梅。他刚刚讲的小纸条，就是我们很多的指示，所以他要坐车有坐车的指示，他要买东西有买东西的指示。他拿着那个纸条，他忘记的时候他看一下，所以他已经养成习惯，随时摸一下口袋，随时看一下皮包，有什么指示要他去做，他现在正要去做的事情就是这件事情。那像今天来录影，他口袋里有什么纸条吗？他要一直提醒，一直提醒，所以我们在很多天前就一直跟他说，我们今天去公视，我们要看长谷川医师。那他在家里其实已经看过2遍了，因为他在看的当中，我会问他的感想，感想没有很多，他会有点哀伤，情绪也会有一点起伏，这样的提醒他今天会记得说我是来公事。是，其实要让他这样子做，生活中继续有活动有事情照顾的人，坦白说是会更费心啦。如果把他就留在家里叫他什么事都不要做，事情也许比较简单，可是我看到几位都非常努力的要这样做。那这个过程当中会不会觉得说很辛苦啊，或者有时候希望他能够做些什么事情，然后他不愿意，会有不愉快，有这种经验吗？请他做一件事，大概要我们自己做的50倍、100倍，可是我们都愿意这样子花下去，因为这样子，你看惠美姐跟我先生十几年下来，他们还能够做蛮多的事情，你不要剥夺他仅存的能力。让他这些能力能够继续发展下去。曼娟老师也是会这样做吗？我母亲其实现在不是很确定，她是因为水脑型失智还是脑中风的失智。但是刚开始的一年，我们的情况非常的混乱。那我那时候很倔强，我心里想，我不要用长照2.0，我要把长照2.0的资源留给更需要的人。我相信有人比我更需要。后来有一次我去看脑神经内科医师的时候，他强烈建议我开始使用长照2.0，于是就会有一些职能师、职能训练师，或者是一些物理治疗师，他们会来到我家里，然后为我的母亲专门量身定做了一些让她可以恢复生活功能的状况。否则在那一年之间，我的母亲她是直线往下坠落的情况。后来我们又被介绍去参加
一个叫石头汤的地方，那它有专门为一些年纪比较大的长者设计了一些失智症的初期或者是比较浅的失智症的患者参加的一些团体活动。那我很清楚的看到我的母亲进入那个团体活动，上了一些像是音乐律动课之后，可以跟大家互动，她变得很快乐。那后来因为疫情的关系，有整整4到5个月的时间他们不能出门。那像今天早上我又陪妈妈再度回到石头汤去上课，可以感觉到他们的退化的情况。所以我真的觉得参加团体活动，跟别人多多的接触，不断的接受外界的一些环境或是人的刺激，绝对是有很大的帮助的。嗯，大家都同意这个是很有帮助的哈。我想请问大家觉得这个是怎么样撑过来的？你看，我先问曼娟老师，你觉得最困难的是什么？因为妈妈会突然有一段时间，她会完全变成另外一个人。啊，有的时候我们一起吃饭，我妈妈会突然问我说：“我们的爹妈都还好吗？”那事实上，他说的爹妈是他自己的父母亲，他们已经过世很久了。他们是从中国大陆，我妈妈是从中国大陆来的嘛，他们已经过世很久。那我第一次听到的时候，我是很震撼。你以为我是你的姐姐，所以那一刻我有一点小崩溃，我就立刻反问他说：“我是谁？你把我当成谁？”然后我看到我妈妈在那一瞬间，她好像被什么东西打到，整个人就是脸上一片迷茫，还有就是她很紧张，她不知道她做错了什么。后来从那以后，我就知道其实我不应该这样跟她讲话，因为她已经迷失了，你还一直问她你在哪里，你要去哪里，那不是很残忍吗？以后她再问我这个问题的时候，我已经可以非常镇定的，就是淡定的对他说：“妈妈，你的父母亲已经过世很久了，我是你的女儿，我不是你的姐姐哦。”就你也照顾他的那个自尊，对，他很愉快的下来了。这样，那我就觉得哇，这就是我在照顾失智症的母亲的时候所学习到的一件事情。因为我们必须要比自己想象的更强大，也必须要比自己可以做到的更温柔。我想这才是照顾失智症的一个正确的路途吧。本来那个很亲密的妈妈已经被改变，或是被什么东西取代了。曼娟老师是怎么走过那个心情，从很崩溃到现在可以很淡定，有没有什么方法分享给大家？人的意念是非常重要的，就是我们如果一直停留在此刻现在，为什么他变得不能沟通，或者是那可能会很痛苦。那我自己的想法就是，我觉得意念是流动的，所以我不但是身处于现在，我可以常常把自己带回以前跟妈妈很亲密的那段时光。好，我会告诉我自己说，现在的妈妈其实就是以前的妈妈，她并没有什么改变。对，那还有就是我觉得，因为我妈妈虽然她有时候有一些认知上面会出现一点点障碍，可是她的个性是好的。失智症确诊以来，她最常跟我说的就是谢谢。有时候我会跟她聊我从不认识失智症到照顾她的历程，他会说：“哦，女儿你好辛苦哦，我对不起你这样子。”对，我就跟他说：“你怎么要说对不起我呢？你应该要说我要继续努力这样。”好，那我们就是用这样的方式互相安慰吧。所以我之前有跟邓医生在讨论，我们说：“哇，一个人的个性真的很重要，会决定他失智或失能之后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嗯，我刚刚其实听到这个白老师有说，那个感觉是像你的珍珠项链散了一地，然后你一颗一颗要去捡哦。你觉得这个疾病有改变你什么？我就3家医院确诊了以后，我就把自己封起来，我就说不可能，我应该是不会这样。哦，那半年我很苦很苦，就封，就不接触外面，我就回不了过去了。我就觉得说我参加原来的团体，就觉得我怪怪的，我就很害怕。就是说应该怎么说呢，我们失智者他本人了，他会自己很紧张很惶恐，也会很焦虑，就是个性跟生活其实都会有影响。只是别人没有感觉，其实我们自己心里有数。哦，你是看我没丢还是会，然后再了解，我们会觉得说
我心里想的是这样，为什么我讲不清楚？我讲了你听不清楚我，我也不懂你，你也不懂我，我不跟你讲，会这样，然后慢慢慢慢的就会真的是，我们常常会有一些怪动作，我们也不知道，就是常常会重复又重复。白老师，我请教你，像你喜欢的兴趣里面，日本舞哈，是日本舞，那要记舞序怎么办？哦，我听到音乐我就跟着跳，我就是听音乐。跟着音乐走，然后很奇怪，就是这方面的这个我的这个叫什么脑袋那个细胞没有丢掉，可能我方向迷误，我每次右边左边我不知道，音乐唯独这个在这个音感方面，所以这个是保留的，我没有迷路，忘了也没有什么不好，也很快乐，忘记我过去不高兴的事情，我就记得快乐，这样不是很好吗？那白老师，换一下，你是本来个性就比较开朗乐观的，对，而且我过去是老师，当过老师，然后我本来就会去想说，我应该用什么方法？我现在转换跑道，就是说我曾经教过小朋友，那我现在就转换变成就是长者，就是教这些就是长辈，然后带动他们跳舞，哇，我都很欢喜。所以我想要问一下，因为刚刚白老师讲的这个过程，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体验过，就是我觉得要找到那个继续的动力，最爱跳舞的人会不会变成没办法跳啊？最爱画画的人，我不知道会不会没办法画，很多很多的这个东西。可是我们现在看到几位现在都是走出来，包括还现身说法来鼓励我们很多人，我们协会鼓励很多人，那个过程。我是因为迷失，就是我走失处数比较多，所以我先生的警觉性比较高，他建议我马上去神经内科检查。那我马上就检查出来了，听到医生的宣判的时候，我回家有一段时间我很想自杀，因为我看我的大舅舅，我的二舅舅都发病，知道那个照顾者跟患者自己都很痛苦，所以我想自杀，我想趁着我现在还有行动能力的时候，我了结我自己的生命，免得我的先生跟女儿以后为了我照顾我很辛苦。后来呢，我女儿说，妈妈，如果你这样做的话，我们怎么向其他的家人解释，我们怎么办呢？以后如果你还坐在轮椅上，我回家，我回娘家的时候，我还有一个妈妈，虽然你听不懂我讲什么，我还可以向你诉苦。我想一想，我顿悟了，就像那个影片上那个一样，要每天那么哀伤的过日子，倒不如快快乐乐的过日子。我当下就决定去报名了家政班、歌唱班，学习一些我不曾学习的事情，然后想办法收集一些可以恢复减缓退化的一些运动。失智者是要靠自己救自己你才有办法减缓退化，就是昨天今天明天你要做的你会忘记，以前的事你都记得很清楚，然后你会想到以前快乐的日子，可是现在呢？现在我每天都要吃药，我每天早上我一定要那个盒子来装药，日子怎么过呢？可是后来又想一想，还是要快乐一点，快乐一点，要为了家人。那我会在这个时候呢，就唱那个谁的歌嘞？那个谁的民谣？那年我们来到小小的山巅，哦，我就很高兴，一直唱唱唱唱唱啊，一边唱一边摇啊。悲伤的心理就很快的带过去了。是哈，林医师的父亲也是失智症的患者。讲到，刚刚我先回应一下白老师跟素梅的分享。我想分成两段，一个是当失智找上自己的时候，因为这五年我接触到失智的个案，我想要有几个建议啊，我跟分享是。第一个，我们一定要先接纳，然后要跟放下过去的悔恨，然后要跟自己和好，跟自己的内心和好，然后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
失智的人他记得的是就当下，就当下开心快乐就好了。好，我们任何的活动，包括我们的据点的活动，就是当下让他开心过就好了。第二个是当失智找上家人的时候怎么办？因为我爸爸也失智，105年，我们的诊所员工，九月的时候我们去 Okinawa 做那个黄金公主号，这是第一场让我很惊吓。当天晚上大姐来敲我的门说已经走失了，在公海上手机根本没有办法传信息，把所有的员工叫起来，找了一个半小时就在五楼找到。我想他这个是陌生的环境，他醒过来的时候他想很好奇就出去，一出去就没回来了。这是 令我一件很惊恐的事情。第二件事情是当年的10月22号，我非常清楚，那一年是秋天的时候，我们诊所离我们家很近，大概隔200公尺而已。我爸爸说他要来诊所，我妈妈说你等一下，因为天气冷，他上去拿个衣服下来就不见了，转个方向就不见了。失智老人他直走的时候，他在游走，他会直走一直走，他也不会去问人家。晚上6点多快7点，还好我们那天碰到一个失智老人的守护天使，看到这个异象，然后就停下来问，我爸爸说你要去哪里，他说他要去更新诊所。那个小姐听到就知道了，从那边赶快再到我们这边来，我们刚好在调监视器，大家忙得一团乱。这是对我来讲是一个很大的很大的打击。我真的如果我有能力，我也想要来介入这一块，有没有办法提供一些我们的一些能力，可以具备能力，可以帮忙一些失智的家庭、失智的个案，可以当他们正在黑暗的隧道看不到光的时候，给他们一点光线跟方向。是，曼娟老师刚刚提到的那个伯母去的那个石头汤，也是类似这样子的一个地方吗？对，应该也是一个据点，它应该也是一个失智关怀的据点。是啊，那他的意思其实就刚跟林医师说的差不多，就是石头汤的意念，就是本来什么都没有，然后有人开始放了石头，有人就开始放了其他的蔬菜，最后组成一锅很美味的汤。我们这个社会上的每一个人，就像林医师刚刚提到的那个照顾失智的一个天使，其实大家是素不相识的。也许有一天我们就会建立一个更庞大的网络，就是我们在任何地方可能看到这种类似走失或不知道要去哪里的老人，如果我们把他的照片拍起来上网，说不定就会有人立刻说啊，对，我们家里刚好正在找这个老人，然后就可以联系起来。Yeah, 那这样到底是应该是靠民间的力量，还是应该要靠个人的力量去促成？不知道 yeah, 这个我就不知道，但是我觉得是可以做的，对不对？我们这样从事失智的照护大概快6年，我们就是透过看诊时候发现，或者是家属他们自己知道啊，你们这边有失智照护。他可以来询问，然后我们那边全部都是失智的个案，因为你如果是在给他丢在正常的衰弱老人里面，他会退。我们这个失智的全部都是失智，这样至少他们比较不会差别那么大。嗯，哦，就像我们，你说这些失智老人哦，我举个两个例，他一个是我们在之前我们的设计一个跟日本学的一个用手打足球，这些失智老人他已经 CDR 2分了，已经重度失智了。他竟然可以站起来指导旁边说：“你要赶快怎么打？”因为有输赢，可以激发他一些有输赢，他就会想赢。好，团队的精神就会出来。还有一个是我们在玩桌游的时候，像玩那个比大小，给他260块的筹码，玩到最后之后1/10来换东西，但是输赢不能太大。我有试过，压力太大，因为他们的抗压力跟情绪调试也会有一点。所以我们有设计了一个叫做记忆存折，他每个人都有一本存折，他每一次来表现好加分，不然每一次来至少有30分，那30块钱就可以换东西。那些我们那些干妈店那些旁那个现有的很多职工准备的，我们准备的，他们就会去跳到结束的时候。刚才两位的分享其实都讲到让你们撑下去，我觉得其实都是对其他人的爱。像惠美那时候想不开的时候会想到还是为了女儿，为了家人，然后再撑下去，这是个人的意志力。然后其实周遭的人真的就是我就是今天一直感觉到那种温柔，这么长的照护，因为失智其实他很多其实身体是很 OK 的嘛，这么长时间的照护，那这个照护他的人自己的生涯呢，这个部分有一些家庭也许真的缺人力或没有这种照护，是需要去机构的啊，像这个机构安养，我们就来问一下好了。因为台湾哦，现在80岁以上的老人
大约每五个人就会有一个失智哦，各式各样的失智加起来，所以我们在场我们都有可能哦，我们都有可能。大家以后想想，如果自己老了，好有也出现这么常见的情况失智的时候，会有什么想法？我最近有放一支影片，叫做《好好照顾家己》，叫做《呵呵照顾家己》，然后是两个家庭的纪录片，然后我的主角是放在照顾者。那其中一个是一个五十几岁的庄先生，那他照顾他的父亲失智症，他父亲一得失智症他就离职了。去年我们纪录片 ending 的时候，就他父亲刚好往生，所以我们有拍到那个过程。通常一个人愿意照顾另外一个人，就会觉得 lonely 的代际，但他的弟弟没有，他弟弟白天去上班，然后晚上虽然他哥哥是全职照顾者，可是他晚上会去跟他一起在照顾父亲，他觉得这不单都是这个哥哥的责任，所以当他父亲生病的时候，你可以看到他们两个一起帮他父亲洗澡跟换裤子或穿衣服的时候是不用讲话的，那就是一种长时间以来的一种默契。所以他父亲后来肺炎的时候，他们家没有插鼻胃管，他也没有急救，他就是可以很安心的让他自然的回家往生，因为已经无憾。对，因为无憾，所以我觉得无憾这件事是非常重要的，就是因为无憾，所以我们才不会再去做无效医疗，然后也可以很勇敢的让他离开这样子。是我们这边的两位照顾者，你们觉得如果这件事发生在自己身上，你会想要怎么样？你要让你的邻居啊知道你的病症，然后你他们一些也是很有爱心，像我们住的社区就有三四对夫妻，我告知他们，因为他在问我的时候或托我买东西的时候我常常忘记，所以我就告诉他们我的病症，结果他们那几对夫妻在下午的时候，有些时候是我主动打电话，有些时候他们是主动过来讲一些问题让我回答，刺激我，然后讲一聊天，就是谈天说地啊，讲讲笑话啊，啊，这样子，趁着这个空档，我先生可以去做一些他自己的事情，所以不要怕人家知道，告诉你的邻居，他们会来陪你聊聊天。是，所以这样也是给照顾者一个支持，哦，是吗？刚才谈到这个，就是说，送到安养中心的这个，我自己在我自己得到失智症就 这几年来，最后这几年我已经没有力量，因为妈妈跌倒以后真的扶不起她，也是就算有长照照顾，我已经到了没法度的时候，我把她送到安养院，可是记得哦，你每天每天就要去陪伴她，这个我只讲分享这一句话，谢谢。是我想问问你，对对，你有没有想过说这个安永院的事情啦，因为 你不会考虑送他嘛，对不对？那如果有一天自己怎么样，你会做这个考量吗？如果真的有那么一天我自己也是这样，或许那就没办法啦，就要一起去住长照安养中心啦。 我其实是很好奇说你对惠美是那么样的决心，说绝对不把他送安养院，一定让他在熟悉的环境、舒服的家里嘛，哈。那你对自己也会这样吗？因为我为什么会有那么自信？我到目前为止都还没有三高的问题，哦，自认为我在身心方面我可以承担。如果真的他往下退化的时候，那时候就请个外劳到家里来帮忙。往后几年我们两个都是这样了，像我们两个个性，我们不喜欢把这个单子再丢到子女的身上。你如果待在自己家里，因为有亲人每天的关怀，而且是他熟悉的环境，他的变化他的退化会比较慢一点，那没办法的时候我们两个就一起去住。惠美一直在点头，你在讲上一点。素梅，那你呢？因为我先生是52岁就失智症，所以我的小孩在20岁出头的时候，他们就面临着这些要照顾家里的长辈，要跟失智症来奋斗。我跟他讨论过，
叫他一定要保持自己身体健康，因为他除了失智之外，他还有心脏的问题，所以他还有一个另外一个危机。我常常砥砺他说，你要保持身体健康，否则你倒了或是我倒了，我们就是只好到机构去，因为我不想再把这个沉重的担子放在小孩身上。那当然我自己做了一些规划，让自己可能小孩子要送我们过去的时候不会那么的辛苦。曼娟老师你怎么看？哦，我早就准备好了，我都有跟我父母亲讲，因为我今年已经60岁了，其实我说我也不是年轻人。那因为我们家现在目前是有请一个印尼的看护帮手，小帮手在帮忙，他其实是大帮手，帮很多忙。但是在2年之后，他的任期其实就结束了。那之后，台湾其实一直都有缺移工的问题，尤其是在家庭照顾这一块。对。而且2年之后，老人家的改变是非常大的，因为我父亲已经90几，那母亲也80几岁，他们目前看起来身体状况是还可以，但不知道2年后情况会怎么样。所以我有时候会用很轻松的聊天的方式跟他们说，等到我真的没有办法去好好打理这一切的时候，那就我们3个人一起去住安养院。然后他们就说，哦，好吧，没办法，就只好这样处理了。因为我没有结婚也没有小孩，所以将来安养院一定是我必须要去的一个地方。我自己早就有这样的心理准备，所以我也不会觉得去安养院是不是很凄凉，或者说是不是很可怜，我都不会这样觉得。我觉得对我来说就好像是大学毕业了要不要去念研究所这样的感受差不多。所以那是我们的最后一个锁就是。对啊。那其实最后哦还有一个问题想要请教大家的哦。虽然我一直觉得这个问题我不知道它会不会过于正面或者怎样，但是其实包括这部影片哦，这个导演制作的时候还有我们团队其实都想要问问大家哦，失智症这样子的东西有没有什么生命的启发，或它有没有为大家带来什么像是生命礼物的东西？有人觉得有的吗？我先生的这个 case 让我觉得说，人真的是要活在当下，该爱就爱，该说就说，要随时拥抱。嗯，跟那个长谷川医师今天录给我们的那个影片里面讲的是一样的哈。碰到失智这个很大的这个议题，几乎每一个人都有可能未来要面临。那尤其是亲人看到亲人失智的整个过程，那我体会到生命真的是有限，时间有限，我们能够陪伴的时间有限，真的要好好的陪伴自己的长辈，用心的陪伴。我想失智的个案，失智的老人，最好的良药就是亲人的陪伴。他们要的不多，就是一个拥抱而已，他需要的不多。家人的拥抱，然后熟悉的环境，对他来讲是一个很安全的。哦，我觉得这个很重要。谢谢。我觉得面对失智症这个疾病啊，让我们这个社会，如果是用社会的角度来看到它的时候，会让我们每一个人更小心翼翼的在老化的过程中里面去思考自己的人生。如果它传播在这个社会上，那如果它在每一个家庭里面的话，我觉得是。照顾过每一个父母亲的孩子们， 我常常他们都会跟我问一个问题，就说陈医师，我先生反对我一直回去照顾我妈妈。然后我就说，在我们这个时代，我们的父母没有那个机会去照顾很老的父母，可是在我们这个时代，我们有机会去照顾我们那个很老的父母。所以我们要把我们的孩子带去，他会提早去思考他生命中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而且是他阿公阿妈带给他的。但是如果我们把他隔离开来的时候，其实孩子们活在他读书的世界里，他并不知道真实的人生，真实的老化是什么，我觉得有点可惜。所以我觉得要一个家庭一起去面对这件事情，那才会不会浪费了，也不会让父母亲的生病这么的伤感，因为对我们来说，这是我们全家一起要学习的生命的功课。陈医师还做了绘本，是教小朋友怎么跟失智症的阿公阿嬷相处的。那里面写到些什么，就是要怎么样告诉小孩？其实我觉得对一个孩子来说，失智症是什么疾病根本就不重要，所以我里面都没有提到疾病这件事情。他只会觉得他的阿公阿嬷变得很爱生气，然后也许是一个走来走去或者是搞不清楚的阿公阿嬷。可是不管他发生什么事情的时候，你只要想到说，你小时候再怎么混乱的时候，阿公阿嬷都会陪着你玩，都还是会耐心的唱歌，还是会对你微笑，从来都不会生气。我们要用一样的态度去对待他们。失智症啊，像我是
有失智症的失智者。那我觉得说，我既然得了这个失智症，然后我会更懂得珍惜我未来的岁月，啊，就是要更珍惜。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自己珍惜。我就是说，在这个未来，我要珍惜我的岁月，就是坦然面对这个生活。我要开心，我要更可能就是了解我什么地方比较弱，而我会比方说我要到这边来的时候，我就是事先会把功课做好，我就比别人家怕别，比别人家领金，我事先要做功课。我昨天就先跑一趟，先知道怎么转车，然后我就跟汤秘书长约好。我没有到这个地方，我只是有约汤秘书长有约，就是我自己要更努力的，然后就跟他共存，以失智者共存，然后当作我的生命，然后我觉得也很快乐。孟辉，我们要补充什么？我老婆刚刚叫我讲说，失智并不可怕，真的不可怕，因为失智有什么关系？失智一点都不可怕啊！你到便利商店去买，还是照样买东西啊？有没有什么？对不对？嗯。像我是失智，但是我一点都不在乎啊。我是一个公司的老板，但是能干嘛？还不是一样的要走，你就面对他就好了、啊，用正常的心去对待他就好了。嗯，不要去想他。嗯，我真的觉得非常非常敬佩，非常感谢大家今天来分享。最后，我来请曼娟老师，今天听了大家的分享，跟你自己的经验哦，你可不可以给我们大家一个结语，好不好？我到现在还是常常想到我小的时候睡了午觉醒来，我会有大概一分钟左右的时间不知道自己在哪里，不知道现在是什么时间，然后慢慢的意识才会回来，才会清楚。那我看到我母亲有时候常常迷失在时空之中，我就想说她也不过就是把我那个一分钟的时间可能变成一个小时或变成一整天而已。那听了刚才各位朋友的分享后，我就觉得也许我们要最先拿掉的东西叫做恐惧感。大家都活在恐惧中，所以也许应该先把恐惧拿走。那再来就是我想要对正在照顾失智症的照顾者们说，其实这不是因为孝道你们才去做这件事情，其实真的是因为爱。真的很少有人是因为完全没有选择才做这件事，而是因为你们比其他的人更勇敢，所以你们愿意选择走在这一条孤独漫长而又痛苦的道路上，所以应该更爱自己，更以自己为荣，因为这一切是因为爱，而不是因为孝道。我想大家已经展现了那种爱，然后不管遇到什么都接受的，我觉得既是谦卑，但却是最伟大的一种自我的实现。非常感谢大家，那也感谢特别几位哦。今天我真的不知道说白老师还特别要来啊，然后大家都还要事先演练，那非常感谢您带给大家的一个分享，也感谢曼娟老师跟我们的分享，祝福大家，我们一起来关心失智症的朋友。谢谢现场七位公民，也谢谢曼娟老师跟邓医师。公民们请留下来分享你们的观后心得哦。失智者他并不是失智症，失智者就是原本正在退化中的自己，所以我们要尊重原本的他。这个失智症也没有什么可怕，就是他们不了解，那也让我自己更了解自己。身为失智者，鼓励大家一起出来参加活动，活出精彩。你们可以联络下面电话，是失智症协会的电话，0800474580，24小时都会有人接。如果没有人接，你马上去跟那个秘书长讲，他是总管理，他一定会把那个人fire 掉。家人之间的帮忙是非常非常非常的重要，我觉得我们都应该伸手去帮助他们。一个失智者真的是需要家里的人、亲人要耐心，更有爱心的付出，对他病情的下降舒缓会有帮助。啊，在我忧郁的时候，我也可以唱唱歌，像他一样，天天过得很快乐的日子。啊，
这个医生这个影片，他给我的最大的鼓舞就是要快乐的活下去，勇敢的活下去，谢谢。